那边就是城堡啊，城堡就是这个。下雨了，哪儿也去不了。他妈，这块大云彩太厚了，只能等着它飘走，出去就挨浇。我这位置还有很多水啊，看那水，清清凉，透心凉。不行，这雨还是很大，还是给进来，出不去了，完了。在这里面没啥想跟大家说的，就是斯德哥尔摩这个地方太容易下雨了，因为它那边水很多，所以说这个蒸发的这个雨量也很大，水蒸气蒸发之后下雨嘛。这个雨现在越来越大了，不知道这颗云彩什么时候能刮过去啊。这块大乌云太他妈厚了，你看这面是亮的啊，就这一块大乌云一直到这面出不去。